我是多多助眠的博主。上一节课我们讲到了就是 OBS 的搭建啊，这节课呢我们讲一下这个 Mapboard 来制作这个礼物单，以及我们这个时间如何来制作大家给这个跟这个 OBS 进行结合。首先我们打开 OBS， 这就是我们上一节课讲到了搭建的。那么说我们打开的时候，你看它所有的素材都会加载一遍。这个是我想不让它加载怎么办？把这个眼睛关闭尤其是我们这个特效的地方是需要把它关闭掉的我们在后期然后还会用到这个阿比整蛊进行礼物触发洗它的一个程序，然后这些眼睛是需要把它关闭掉的，对不对？那么说这一节课我们来如何的就是加载我们这是我们礼物单。如果说你会这个 PS 或者是其他的软件，手机一些制作这个图标的软件的话你可以自己去弄。那么说这个 Map 的话，它也可以制作这个礼物单。那么说我们在我们的资源包里面提供了大家这个所有的这个抖音上面的这个礼物它的一个图案它的一个透明图案所有这个礼物这个图案大家就不需要去只像别人一样要积个屏，然后在手机上一个个去抠我们已经提供了大家所有的这个礼物的这个图标星星这个斗币小星星这些所有的礼物里面都有，你所看到的都有的OK， 我们话不多说，我们来讲一下这个Mapboard如何来进行我们制作我们这个礼物单，然后把它加载到我们的 OBS 里面首先我们要打开是什么？打开我们那个 Mapboard。这个 Mapboard 的软件的话，在我们的资源包里面有的大家可以下载就可以了。那么说我们现在需要什么呢？点击我们的智能场景就是上次我们已经把它给弄了一点点，然后我们把它删掉我们首先是打开这个礼物场景，然后添加图层添加图层。首先我们讲一讲它在第一次打开的时候，它同样的是横屏。我们需要什么？在这里选择竖屏选择竖屏，同时这个启用虚实摄像头同样也把它打开如果打开的话，我们 OBS 里面它检测不出来。OK， 现在我们需要什么呢？点这个加号添加图层，点击添加图层，选择到哪里呢？我们的这个礼物这个礼物看到没？礼物文本简洁选一下 OK， 它自动的就会给你弹出来这个游戏上的。那么说我们现在是需要什么？去修改它这个礼物表，在哪里修改呢？然后点击这里，看到没 ？Q 哥上车，然后微信加群我们首先一个个来点击是旁边的什么修改之后，然后我们再看了看到没？它这两个选项都出来了，微信加这个 QQ 群这个是对应这边的相当是对应的。我们现在需要什么了？需要是把这个修改掉我们比如说第一个我们需要是小星星小星星出现什么？比如说我们来闪电召唤闪电，对吧？召唤闪电是什么呢？是我们的小星星，可以在这里输入我们的名字小星星点击确认，看到没我们的小星星召唤闪电。下一个我们修改下一个比如说我们是青蛙叫声蛐蛐叫声最好是就是你上面说4个字，下面你想办法把它弄成4个字，这样子大家看上去的话，整体的一个简洁性对称性就很好。比如说我们是一斗币一斗币抖音好 OK 呢。如果说你还有很多的这个要相加的，同样的点下面的添加添加。那么说我们这一个同样的去修改它，比如说我们需要什么呢？比如说青蛙叫声，对吧？青蛙叫声，然后比
比如说我们需要是什么呢？啊，比如说是大啤酒触发啊，对不对？大啤酒，好 ，OK， 伊瑟瑞吹同理啊，同理，然后添加修改，那么说我们的整个礼物单啊就已经把它做好了，同时我们就把它一个缩小一点点啊，它这个是可以移动的啊，同样的等比例是可以啊，看到没？看到没？啊，是可以改它的大小的啊，它这个是不能把它拉长啊，它只能是等比例进行一个缩放。那么说，我们现在就要把这个礼物单怎么样，把它加载到我们的这个 OBS 里面，对吧？如何去加载呢？好 ，OK， 打开我们的这个 OBS 软件，同样的点击加号，这里有一个什么视频采集设备，点击视频点击设备，我们这里可以把它修改一下名字，叫做什么呢？比如说我们叫礼物单啊，或者是礼物表啊，礼物表都可以。点击确认，那么说我们现在 Mapboard 它就自动已经把它什么了采集过来了，对不对？采集过来，现在我们要配置这个视频，对不对？我们要怎么去弄呢？啊，我们要去自定义我们的这个编排是什么？1080啊，是1080乘以什么？1920啊，一定要把这个分辨率调好啊30帧。四片格式啊，这个就任意了啊，因为它只是一张图片而已啊，实际上其实一个图片而已啊，其他就不用去改了啊。点击确认，看到没啊？这个礼物单是不是就出来了，对不对？那么说，哎呀，这个礼物在那上面了啊，上面了，我们怎么去修改它的位置？我们就不要在这里去修改了啊，这里修改的话啊也可以的啊，你可以把它拉到想要位置，但是呢。啊，平常我习惯呢，喜欢在这个 Mapboard 里面啊进行修改，你看到没？我往下面走，看到没 ？OBS 里面也会动，但是我们切记啊，这个礼物单一定不要放在这个边上啊，因为不同的手机的话，它经过这个直播办理啊，它会有一个切边，它们的边是会被切掉的啊，因为不同的这个手机它所看的比例是不一样的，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把它拉在。拉过来一点啊！你们会刷到有些直播间，你看那个礼物都已经边上了，看不到了，因为大部分用的都是苹果手机啊，苹果手机啊，11、12、13、14、15啊，我们手把它拉过来一点点啊，拉到想要的位置就 OK 了啊，然后关闭就 OK 了啊。现在我们的这个礼物单是不是创建成功呢 ？OK， 好，现在我们需要干什么？加入我们的什么时间，对不对？同样的回到 Mapboard 里面，选择我们的智能场景，添加，然后选择到我们那个时间表，时间表在哪里呢？往下拉，看到没？这有个时间表啊，提供的时间表，这里还有个啊，我用的就是这个时间表啊，点击，然后同样的拉到我们想要的位置，我们来看一下啊，看到没？啊，12:05，这个时间就已经过来了。啊，我们把它放到哪里呢？放到你想要放的位置，比如说我把它放到这个窗台上，啊，放到这里。同样的，我们可以调它的小，啊，大小，这里是可以调的，啊，在这个位置可以调的。好 ，OK， 你的感觉啊，很不错，啊，就这样子，啊，看上去啊，是不是很舒服，对不对？那么说，在这个礼物的制作表上，啊，这里可以添加很多的，啊，你比如说你要触发一个。玫瑰啊，你要出来一个棒棒糖啊，都在我们的这个智能场景啊，我们的礼物文本简洁啊，在这里面选择我们的信息设置，然后点开我们这里呢叫做修改啊，比如说我还要加一个棒棒糖的啊 ，OK 没问题啊，比如说这个文本叫什么呢？啊，叫像我直播间里面的牙叫啊，我们觉得牙叫声啊，然后礼物呢，比如说我们选择是一支玫瑰，比如说我们在这里可以打出它的文字，也可以在下面这样子去找啊，你可以在下面这么慢慢的找，比如说加油呀，我们就这样对应啊，
OK 啊，看到没？我们就已经把它加载上去了，对吧？然后关闭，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看到没？啊，这个鸭子叫我们就已经加上去了。同样的这个原理你可以加很多很多的很多的一些特效，比如说你这鸭叫你就必须要在这里OBS 里面要加入到你这个鸭子叫的这样子一个素材比如说青蛙叫，我们要青蛙叫比如说这狗狗猫猫蛐蛐美女这些素材你把它加进去。你比如说这个美女，我要它是什么了？我要是它是一只鲜花，即触碰10抖币9抖币，然后就触发。那么说我们就是在这里添加智能场景里面同样的选择我们的礼物，我们剪辑，然后在哪里呢？在信息设置这个麦波我们是这个免费的这个 VIP 你可以不用开，因为它这个礼物表它这个是免费提供的我们就不需要去开它的 VIP 了我们这个要做什么呢？我们需要加这个美女，对吧 ？OK， 添加，然后叫美女跳舞我们简单的设一下，美女跳舞，它是什么触发呢？它是一个鲜花，对吧？鲜花10抖币的，然后 OK， 是不是添加进来了？对不对我们可以把它最小化也关闭都可以。我们回到 OBS 里面看到没我们把这个放大一点点看看美女跳舞鲜花触碰，但是这里这里是你要用于这个美女的素材下一节课我们来讲一讲这个用 IB 整蛊如何来写程序，然后别人刷什么礼物它就触发什么特效比如他刷一个星星就是闪电，刷一个这个抖音它就是蛐蛐叫，刷一个这个大啤酒它就是青蛙叫刷一个这个鲜花它就是美女跳舞。用我们的阿比整蛊这个在我们的资源包里面可以下的。阿比整蛊它是需要这个开通这个VIP 的一个费用它有这个月费用季费用1年。我建议的话大家选1年因为1年的话相对来说比较便宜1个月它也是99，我记得是99吧，是多少？然后它1年才100多块钱所以说建议大家开这个100的1年的OK， 我们那个整体的这个时间以及我们这个领悟表的创建就已经做好了，在这个Mapbook 里面创建我们的礼物单。如果说你觉得这个礼物单还不好看 ，OK， 你可以报我们的什么呢？我们的高级班由我们来全程跟你制作你这个礼物单你不需要动手，也不需要动的，你只需要阐述你需要怎么说你直接跟我们讲就可以了。我们后期给你扶缝这就是我们的高级班它的一个好处你不需要动手，也不需要动脑，由我们来给你搭建。好，本节课我们就讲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关注，感谢大家的支持。